虽然关键时刻，我们常常在节目跟大家提到石油美元的霸权。为什么会有石油美元？因为今天中东石油利益就是美国最重要的利益。你今天敢去动了这个石油化，美军是会出手去保护的。所以你看到了第一次的石油危机，甚至中东危机到波湾战争，都创下非常多的第一次。就因为有这些第一次，才造就了石油美元。而现在中东的这一场战事，你看到这是退役空军中将杰克沙纳汉。他是怎么说？他说：“如果这一场战争被称为美国的第一次人工智慧战争，我不会感到惊讶。我们过去都知道掌握石油非常重要，但现在 AI 就跟石油一样重要。掌握了 AI 就等于是掌握了石油。看到这是美光的执行长梅洛特拉，他说，因为有自驾系统的出现，所以车用的记忆体要求的非常多，非常的高。过去只有16GB， 但是快速增加到每辆车是300GB 之多，所以我们过去想的是车要加油，但现在车是加了什么东西？加的是记忆体。这一些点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未来的生活 AI 就是如此的无所不在。志宏哥，我们刚刚提到这个 AI 之外，不是说川普在明天台湾时间早上的时候，就是最后通牒48小时就要去轰伊朗的发电厂吗？结果，川普他塔口了，又不打了。是没错，我们要最新的这个消息是这样子的，就是川普在他出手上面来说，直接发表了一个贴文。那这个贴文为什么我们是说吗？双方不是叫到这个几乎是没有回天的这个状况吗？结果没想到，你看川普自己，我们直接翻译给大家听，他说什么？我很高兴的报告，过去2天，美国跟伊朗就彻底解决我们在中东的敌对状态，进行了非常良好而且富有成效的对话。鉴于这些深入、详细还有建设性的对话的这个基调，还有本周将继续进行的对话，就本周还要继续进行哦。我已经指示美国陆军部暂时对伊朗发电厂还有能源基础设施的一切军事打击，为期5天。但是前提是正在进行的会议还要讨论取得成功。感谢你对此事的关注，川普就这样。所以简单来说啦，他说的是过去周末他们跟这个伊朗有接触，所以显见呢。他的最后通牒让伊朗也有跟他接触，双方有谈，那谈的时候他觉得说，这个成效不错，成效不错的时候他就说，那我们先暂停攻击5天，5天之后如果有好的成效之后，我们再来说。所以看起来的话，你看，因为他这个贴文一出之后，大家原本在上个周末以来，包括美国股市大跌，全球股市今天早上又大跌，外资今天卖了800多亿，亚股这个韩股跌了6.4%，大家原本明天都是愁云惨雾啊，对，他这样一讲出来之后，哇！现在整个美股啦，整个全球股市都略微松一口气啊，所以大家就说他是不是又塔口了？所以来讲，事实上川普的策略就是这样。我之前就跟他提醒过，他绷到最紧的时候呢，就是他有可能会下来的时候，所以我才跟他说，大家以后依照这样来看川普，你就知道说怎么去应对川普时代的投资了。钟哥，你刚刚讲所有全世界投资人都喘口气，你刚刚提到投资，但是我们没想到是，我刚刚特别提到这是第一次的 AI 战争。你看到纽斯怎么讲？他说中东战争成为 AI 技术的试验场，矽谷从中获利了。没错，是这样。那我们就讲嘛，既然川普要 tackle 的时候，表示什么？中东的战争已经看到落幕的曙光。那美国到底从这一次中东战争获得了什么？第一个，他当然控制了石油，对，控制了伊朗。好，另外一个是什么？他现在成为 AI 技术的试验场。对，他这一次，我们注意到，他这一次的战争里面来说的话，用了非常大量的 AI， 他等于是把伊朗当成是一个 AI 技术战场的第一站。你看，就连美国退役空军的这个中将，曾在拜登时代领导五角大厦推进 AI 应用。他说，如果这场战争被称为美国第一次的 AI 人工智慧战争，我不会感到惊讶。对，也就是说，这是美国 AI 战争的初试提升。就连这个所谓 Palantir， 也就是说没有错，美国主导 AI 变革，中东战争占上风。所以中东这次战争无论如何，美国在这次已经宣告什么 AI 美国大概已经是毫无疑问是领先的这个状况，对不对？好，那 AI 领先的这个状况，你看这个所谓的这个黄仁勋说什么？他说，你看，我希望美国能够技术领先，能够涵盖全世界90%，AI 当然最重要。对。另外，人家就说，那你会不会因为他在以色列有投资，那你会不会离开以色列？他说不会，我们会继续在这边投资。然后他就说，战争结束之后，中东会比以往更加稳定。所以你看，这就一切都是按照川普的逻辑在那边执行的一个状态，对。所以才说，就连你看这几天呢，美光的执行长说什么？他说，自驾车之后，车辆记忆体将从每辆的16GB 快速增加到每辆300GB 之多。这是什么意思？
这都是 AI 在改变我们人类未来的生活。对，那在这一次 AI 战争打响了，就等于是 AI 等于美国的这个主力的未来的发展方向，然后美国又从这个 AI 战争里面说获得技术的领先，这就是美国未来整个在 AI 战争里面来说话。我们就说过去是叫做石油，对不对？那 AI 已经变成这个新的石油之后，美国是可以牢牢掌握住未来全世界领先的这个技术了。所以你难怪魏哲家的这一段访问，最近大家都一直在那边谈，他说中国机器人也太烂了，中国机器人他靠的是什么？他靠的是辉达，他靠的是什么？他靠的是 AMD， 他靠的是台积电做的晶片。对，其实就可以解读一件事情，他看得非常远，大家都以为说你大头症飘了，对，但没有哦，他看的是下一代的技术，对 AI 在干什么？中国目前的机器人来说，我们周末大家在讲这个所谓我们这个 CC 魏哲家讲的这件事情，大家都说，甚至还有人批评说他飘了。对，我跟他讲，并不是这样。他其实讲的意思是说呢，事实上中国的确机器人，它的小脑很厉害，但是大脑还是要靠我们台积电、辉达还有 AMD 等等。所以也就是说，机器人发展虽然看起来中国是领先，现在它很多应用嘛，一大堆机器人，但是真正的核心还是要等到美国发展上。所以美国还是。即使是中国机器人走得多前面 ，AI 的重心的大脑还是掌握在美国的手上。好，那我们就讲黄仁勋这一次来说，他这一次毫无疑问来说，他 GDP 大会才刚结束嘛。好，那我们下个定论叫 AI 实力等于美国国力。我觉得这次 GDP 大会里面来说，黄仁勋讲到一个事情，我觉得是大家可以留意一下。他讲到一个叫 token 这个东西 ，token 大家知道是什么东西吗？就是词源。词源就是说我用 AI 资料中心呢处理出来的一些东西，然后未来可以当成资料去分析哈，这个叫词源。那他说词源就等于是未来的货币。对，那货币来说就是一个企业的价值啊，就是用你能生产多少 token， 就代表你生产的 token 越多，你的企业就越有价值。对，好，那赵尔，那这是什么东西？这是未来的金流嘛？你要透过什么生产？为什么中东国家要去买那么多晶片，要来这个生产这么多资料中心？它就是可以产生出 token，token 之后就是有货币，货币就是未来的石油嘛。所以为什么我们刚才不是讲 AI 是未来的石油？这是什么意思？就是因为 AI 可以产生出这个东西资料就变成可以卖钱，对，卖钱就变成是未来的这个新石油。所以呢，整个逻辑就是这样，非常清楚。好，那我们就讲，你看纽约时报说什么？这场战争是个转捩点，它展示的现代科技如何跟现有的军事系统协同作战。所以你看，连纽约时报都说这次的战争，纽约时报是多么的反川普，他也说这场战争毫无疑问证明了美国的 AI 是真的非常强。另外一个，这个黄仁勋被问到美国的东西的时候，他说展望美国的科技 AI 发展必须要领先全世界。他说呢，如果美国的发展没有办法领先到全世界的话，最终就会跟太阳能、稀土、磁铁、电机还有通信设备那样，就是什么都被中国掌握住嘛。所以也意思是什么？美国 AI 绝对要领跑全世界 ，AI 绝对不能输。对，没错，一点点我都不能放掉，我全部都要。他说要涵盖90%，说人清楚我都要。所以你看，所以为什么我就讲，川普都要带着黄仁勋出去？你不知道，最近几次川普是不是都带着黄仁勋出去？你看到中东去也要抢订单，到韩国去也是他，然后到各地方都要他。就是美国呢，透过这一套，把美国的 AI 销售到全世界去之后，全世界的 AI 都是美国就可以赚更多钱。这个辉达一年年缴168亿美金的税收，交给美国政府68亿，对，赚太多了吧？占美国政府的这个企业总税收的4%，对，所以是最高的一个状况。然后呢，他说呢，美国的前6大的这个企业合计缴530亿，然后占整体税收的13%。那前5大是什么？我跟你讲，前5大就是 AI 公司嘛，对，微软啊、甲骨啊、微软啊、这个亚马逊啊、Google 啦、脸书，就是这些公司，对，这些公司占了这么多，所以等一下。AI 不只改变人类 ，AI 现在也变成是美国非常重要的税收，所以这个的确对美国政府有带来非常大的利益。所以为什么这次大家这样讲？好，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讲 CC 讲了什么？实际上我跟他讲，很多人都说 CC 失言了，但是你不要看 CC 的这一句话，对，你要把它整段话看得非常清楚。他说，你想中国机器人很简单。如果我们的隔壁中国一直弄机器人可以跳来跳去蹦蹦跳，没有用，好看而已，好看头而已。他说真正能够用的是你要有一大堆感应器，一大堆的资料，让机器人的大脑可以运作，可以帮我们服务。大脑谁在做？NVIDIA、AMD， 还有一堆美国公司，95%。如果100%的话，都是从台积电制造出来的。所以他讲的这个意思是什么？机器人领域，台积电绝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公司。对。然后他的意思是说，
大脑比小脑更重要。对，因为中国的小脑真的很厉害。为什么？因为小脑你可以用什么控制器啊？中国这个生产很厉害，但它大脑就是不行。所以你可以看到，有时候会出现很荒谬，就是他好像这个笨蛋，但是他很有力量的笨蛋。你看啊，这个3月22号不是语速机器人在表演过程中，他居然打了小孩子一巴掌。为什么？他很厉害，他可以做这些动作啊。但是他不会控制，他不知道怎么样的状态。你看，他没办法去侦测他前面到底是什么东西。对，这就是魏哲家3月21号讲，3月22号语速机器人就打巴掌，打小孩了。然后人马上就出来控制他。如果我就讲，如果他有大脑的话，他就可以自己控制。问题他是没有大脑，他只有小脑。好，你看这个画面，还有什么？你看他在表演的过程中间踢到旁边的小朋友啊。他有另外一个画面是他踢到旁边的小朋友啊，那妈妈很紧张啊，妈妈你看就踢到旁边的小，你看，正好你看他这样好像回旋踢就踢到旁边小朋友，那妈妈很紧张，你体力冲起来，你干嘛这个样子？对，然后语速机器人就失控，然后就一直踢旁边的机器人，你看这就是你看他就踢到回旋踢，我就说这就是你小脑很厉害，对，大脑不行的时候你完全控制不住，他就开始乱挥乱打，这很危险对。另外还有这个语速机器人在跳舞的时候，结果没想到他就摔倒，你看摔倒，然后紧急去救援的时候，就被他打到又流鼻血，工作人员被踢到流鼻血，所以我就跟你说，因为你看乱踢，我们就讲，这就很像是我们印象中就是一个很会打拳的，他完全控制不住。所以魏哲家里面讲，他有一句话，他说机器人的可靠性对是不能疏忽的，对，可靠性这就是可靠性，你不能去打巴掌，你不能去踹人，这就是可靠性。可靠性靠台积电，可靠性就是它要有大脑，对，大脑能够判断是非对错嘛。小脑是没办法判断是非对错了，我们小脑其实就会做一些动作，但是该不该打的时候是我们的大脑判断，他不知道，他没有大脑，他是反正乱挥乱打，你可以控制他，所以你看，这个人家不是用个遥控器控制他，他就停下来。他就是没有任何大脑。好，那我跟他讲，那中国现在怎么做呢？中国现在就是他想要利用这个训练很多小脑的动作，看能不能有一天长出大脑。你看，机器人在河南上学了。你看，这是很多机器人，他们请各式各样，反正你只要做机器人，你都来上学。对，为什么？他们想要用这个不同的这个硬架构的机器人，大家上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人是讲，他现在是机器人出来之后，他去学折衣服，这是什么？对这个所谓饮料的条码，调完之后还要把它抓了起来。对，你就是给我一直学，给我一直练，给我练。对，你到时候到超商的时候，不能像以前一样直接把那个盘子、桌子给翻掉了。对，他们现在就透过这样的方式，就是不断的把那些数据学。对，学就是模仿之后，未来到超商你就这样做。对，然后他学什么？每天学什么打鼓啊，然后学唱歌啦，对，然后有各式各样的训练，这样一个状况，还要学什么？学什么抓小鸭子啦，然后倒水啦，收纳鞋子啦，抓曲，还有而且你看到他每天都在练舞，每天都在打鼓，对，反正他认为说什么，你每天练，你有一天就会会，对，就这样啊。所以他练这是土法炼钢似的。他们就是这样，因为什么？因为他们现在的晶片能力不足嘛，这就是这样，他们晶片没有办法拿到最新的晶片，所以就狂练，用这样练，看能不能有收集很多数据。他们的想法是这样：我收集很多大量的数据之后，看能不能有反馈，让他变得更加聪明，用这样的方式嘛，用类似人的训练方式让他变得聪明。但有没有办法这样做呢？我跟你讲，目前为止看起来的话，似乎是不太。你看，还练这个抓这个鸭子、倒水，然后还有折衣服、电池收纳，每天都做这些动作。你觉得让他做那么多次来说，真的他就会变得很聪明吗？我觉得目前为止来说，看起来的话，可能对他未来在改善他的骨骼是有这个机器人的骨骼是有帮助，但是大脑这个东西来说，你要设计得出来，设计不出来。所以现在中国根本就在出怪招，出怪招到最后，不是因为你知道什么？因为他现在很多的人形机械，大家买回家之后发现，不是每一个可以用的，会吓死人的。对，没错，你看就有人拿这个，目前为止来说，中国你可以买到机器人哦，像语速机器人语速机器人来说它去年已经卖了5500台，还有什么天宫啦、灵犀啦、重禽，然后就有人把它买回去，灵犀机器人帮忙推椅子，对，就推，最后他自己这个算看这是，我是要办公，你要干什么？然后叫他推椅子来说他自己推，然后推，那自己重心不稳，反而快要倒了，倒就是倒了，对，没错。然后还要请那个天宫机器人来做一个礼拜的股市的这个 K 线图，就做，请他画，他根本不会画，乱画一通。然后你看他一出手就你看拆台啦，对，马上就然后手指就断了。
他这样上去的时候，手指就断掉手指断掉。你看有没有？他在剪他的手指，打到白板吗？对手指就断了。好，那居家请他来帮你洗脸，就洗脸。我跟他讲，这就是我们刚才魏哲家董事长说的可靠性。对，你如果有这个机器人，你敢让他帮你洗脸，他打你好几巴掌。我受虐吗？对啊，然后好叫他挤牙膏叫他拿牙膏他也不会拿。他不知道怎么拿，然后一直打到桌上拿药膏拿药膏很简单嘛，然后拿这个所谓喷雾来喷我，结果他们不会喷，他就一直跟你要打拳的样子，对不对？然后要帮你刮胡子，我跟你讲，这千万不要刮，这太危险了吧？很危险嘛，对。然后这样他根本就手就拿不起来，所以呢，事实上我就想，这些都是为什么魏哲家会说好看头而已。对，你不许说好看头，他能够用吗？他就只能够跳舞、唱歌，的确是这样一点可靠性都没有。对啊，所以我说魏哲家董事长讲的没有错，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跟他讲，实际上中国的科技现在遇到很大的问题。我们从华为公司就知道，华为公司它最近推了一个新产品叫 Mate 80，这个重磅产品啊，果然是重磅，因为它真的蛮重的。赵，你知道为什么蛮重的吗？这是 Mate 80 Pro Max。风驰版，对，多么好听的噱头啊！对，但是风驰但如果你给它拆开的话，你就觉得有点好笑。为什么？它这个是重磅，真的蛮重。为什么重？因为它风驰。什么叫风驰呢？因为它真的有一个散热风扇在这个地方啊。手机里面装风扇，散热风扇，我们知道散热风扇就很大，所以你看，就让它的这个整个手机看起来的话，就比一般的手机镜头那边要大。所以大家就说，你看了而且他还说，你看。我们是首款内置主动散热风扇，哇，对，听起来高端的旗舰手机，对不对？采用业界首创隐藏式无感的出风设计，然后仿照这个羽毛的这个所谓涡扇的这个，还有超导的弯流的这个翅片，在同等噪音之下，风量提升60%，同等风量下散热效率提升30%。哇，讲得好厉害，对不对？班长。现在哪有手机在用散热？我从来没有看过，没有，它真的是第一支。对，大家都用散热片或是均热片，用这样来散热，因为你觉得好像用风扇散热很厉害，没有，根本就是太落伍了。好，那我讲，事实上就有人在那边讲嘛，就你看华为的 Mate 80的风扇版要来了，暴力散热是真创新还是硬整活？哈，然后就最后就这样哈。对于那些真正追求极致性能、全能体验的用户来说，这个绝对不是什么设计的倒退，而是抛弃了偶像包袱后一次极致彻底的务实主义回归。那一句话就是说，我们用了装上一个风扇，然后让华为的手机不会过热了。那华为最近又说，我们有一个 Artis 这个350的这个相关的模组出来了，我们这个产品要挑战这个辉达。他就说，我们这个算力是辉达的H20的3倍，哇！讲得好厉害，它是新产品哦。对，它要挑战的是 H20的3倍。它的标题是写什么？华为最新算力镜片性能超辉达近3倍。对，辉达他直接点名说，我超越你3倍了。对，好，那我们跟他讲，那是什么意思 ？H20哈，它对比的是 H20的3倍，对，它是它的3倍哈。那我们跟他讲，现在不是中国可以买到 H200？对 ，H200来说大概是 H20的5倍。所以它就是 H200就赢你现在的产品，不是？所以它这个标题很坏，还在骗所有人。是辉达，他没有说辉达什么，结果你刚解答 H20，你拿 H20比干嘛？你们都要进 H200进来，你跟我比 H20，就标题党，你看的时候，我们这个果然国产晶片有出头天啊，赢过辉达的3倍。好，那我讲现在辉达叫 Blackwell 哈，对 ，Blackwell 约莫是这个 H20的至少是5倍到10倍以上。那现在还有一个 Vera Rubin 呢说又是 Blackwell 大概10几倍，所以算来算去来说，你根本跟它差距很远。但你现在就说你看我们是这个暴力的这个所谓辉达的3倍，所以跟你讲，这个就是中国媒体的这一些所谓的刊登的方式。但是你要仔细看进去你就知道说，其实中国的科技虽然说他们的确在机器人的小脑这个部分，还有机器人的数量方面，他们是领先的。但可是，在大脑的那个部分，他们始终是被美国牢牢的掐住脖子的一个阶段。文哥，今天看到这一篇，这是沙特外交部发的，他今天发了什么？他说了，伊朗近年对海洋国家发动导弹跟无人机袭击，已公然违反2023年由中共斡旋签署的北京协议。比如什么，中共斡旋以前做了多少事情，签了多少协议，然后解决多少争端，在这一次。完全都看不到你的任何的一些方法跟你的能力，完全是被人家看没有的。没错，这一次是人类史上第一次的 AI 战争，那也让中国因为 AI 的关系被慢慢的把势力逐出中东。你知道2023年的时候，中共出面协调沙特阿拉伯跟伊朗在北京
发表联合声明，沙烏地跟伊朗建立外交关系。你知道两个长期是世仇，其实一个是逊尼派，一个是什叶派，一个是阿拉伯人，一个是伊朗人，两个都是大国，互相看对方不爽。但是两个人在北京的斡旋之下建立外交关系，王毅都牵好线了，没错，这代表北京的影响力达到一个顶点。但没想到这一次竟然因为 AI 让这个协议完全不效，因为沙烏地觉得非常的不爽，伊朗一直在攻击，用无人机攻击了沙烏地跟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资料中心，还有炼油厂，那代表本来这个协议已经失效了。中国影响力正在慢慢的离开中东。那为什么说这是一场 AI 引起的战争？你知道吗？因为伊朗的攻击，包括攻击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还有沙烏地阿拉伯，它都是针对什么打？针对 AI 打，而且对亚马逊它打得非常准。它在打亚马逊的全球资料中心的时候，它打什么？你知道吗？它打散热系统。它竟然是有高人指点，知道整个 AI 资料中心，其实你要把它整个打烂，非常的困难。可是它瞄准什么打？你知道吗？散热系统在这里，所以他是有计划性的去打它，也难怪打完之后他会说谁叫你要帮忙美国，原因就在这。对，因为 AI 加入了这场战争，那伊朗也是有高人指点。你看整个资料中心这么大，却打这个地方非常精准，因为散热系统一打掉，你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整个 AI 运作就会过热，晶片会烧掉，晶片是很贵的哦，所以赶快把整个资料中心停掉、关掉。所以伊朗是有计划性的攻击，这场战争也看到了，中国势力一直想要介入。那阿拉伯整个国家其实就有如一个塑胶联盟，你知道吗？塑料联盟，他们就是建立在塑胶，随时都可能瓦解。这每个国家其实彼此都非常的看对方不爽。我举例好了，海湾6国其实他们关系非常好，沙特、卡达、阿曼、巴黎、科威特跟阿联酋，他们表面上非常的谴责伊朗攻击，可是他们实际上非常希望伊朗政权垮台。但是这是6国，可是这里面的每个国家又各自有盘算。如果不是美国保护伞压着，其实这个地方早就乱成一锅粥了，会比现在还要乱100倍。所以大家彼此都不服谁，大家彼此心中都有一个结。表面上都是假的和平，所以才让中国有机可乘。因为这些国家本来都是靠利益去买关系的，例如像约旦，它是没有石油国家，所以海湾这6国其实有石油，包括阿拉伯啊，还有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这些国家很有钱，他们就拿钱做什么？希望约旦帮他挡住恐怖主义跟难民潮。然后可是约旦又跟以色列关系很好，所以他一边给约旦钱，一边又希望，你不要太反我阿拉伯，一方面又希望他配合反伊朗，所以每个都在养小弟，都有关系。那像以色列跟埃及的关系，他们2个共同讨厌哈马斯嘛，以色列不是打哈马斯打加萨吗？可是他又很怕以色列打到自己，所以随时埃及跟以色列都会打过来。那简单的讲说，中国在这里面其实看到有很多缝，所以我们看到北京协议，事实上中国透过大量的什么，包括买石油，包括建立港口，包括输出所谓的华为的电信设备跟5G 电信设备，其实中国势力渗透了非常深。还有2023年的北京协议啊。不过这次 AI 战争有厉害的地方是什么？开始你看到美国真的看到非常多中东国家的利益，特别是阿拉伯国家的利益。你看哦，我们来讲 Grok 这家公司，之后这家公司其实这2天在 GTC 大会的时候大红大紫，因为为什么？黄仁勋在宣传这家公司的晶片纳入了辉达版图。不过我告诉你，这家公司其实背景完全不一样。如果你用另外一个角度解释它的时候，你才发现美国是把势力给投到这里面。这家公司本来的大股东是谁？你知道吗？谁？是沙烏地阿拉伯，他投资15亿美金养这个 Grok 公司。这家公司是在做 AI 晶片的，他擅长的不是黄仁勋那种 GPU， 而是他做的叫 LPU， 是专门只做推论。对。但是沙烏地就觉得，我要养这个公司，而且我给他非常的多的钱。所以你看这个握手，你看黄仁勋去握手，黄仁勋干了什么事情你知道吗？Grok这个公司本来是沙烏地投资15亿美金养了小弟，他有2个目的，第一个是替阿拉伯设计晶片，对，第二个他还要做什么你知道吗？由他的阿美公司，全世界最大的石油公司，市值一度超越苹果，而且有时候还比台积电还要大。要建立全世界的资料中心，我很厉害啊！是他养了一个小弟，结果黄仁勋拿什么握手之后，黄仁勋拿200亿把它买下来。现在Grok的大股东是黄仁勋，这代表什么？美国借由那一次川普的握手，把
沙烏地想要达成的目的给完成了，他一直希望变成 AI 强国，所以沙烏地就收买了。好，我们再来看，有一家 G42公司，这个公司也很有趣。这家公司是什么？你知道吗？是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是卡达、阿布达比这些国家。那么小弟也是有钱的小弟嘛，他想要干什么？他们要成立一个 AI 国家队，大量的资金给 G42公司，然后 G42公司也要盖大量的资料中心。那接下来是什么？黄仁勋跟美国也全力的挺他，所以帮他盖资料中心，帮他发展 AI。条件是什么？你知道吗？希望他不要用中国的晶片，然后把中国的势力给赶出 AI 的世界。对，所以你看波湾世界，其实我们表面看起来好像是美国跟伊朗在打仗，对，事实上其实是一场 AI 势力正在透过 AI 全面的介入这个世界。而且你可以看到，每一次这种场面都有黄仁勋在，所以黄仁勋的重要性，他穿梭在这里面，帮美国跟中东这些国家，比起什么塑料联盟。是不一样的联盟，所以 AI 的联盟了。所以我们以前看到什么？看到华为的势力在中东大量的，包括他们的电信设备，包括通讯设备，用的其实都是华为的。但是有了 AI 出现之后，世界格局改变了。一边其实看到石油秩序在改变，一边是这个塑料联盟，每个都不管是国尔可 G42，每个都导向什么？每个都需要黄仁勋的晶片，需要美国的 AI 晶片，那就看到北京的势力慢慢被逐出来。慧正，我们最近一直看到一件事情，中国的一些国企或者是一种私人的企业都在搞一大堆投资在上面，结果赔了非常多。你今天还去什么广邀大家过来投资，也赔了非常多。你今天想要造新的东西，发现那个新东西都是不能用的，结果没有想到是中国除了去清洗这个所谓解放军的高层之外，现在也开始在抓这些企业的老板们，而且都是什么跟半导体的材料是有关系的。难道中国高层、中国高官们真的是不爽他们了吗？哎呀，我们都知道，中国事实上他掌握了天下，尤其是共产党啊，掌握天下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就是枪杆子、钱袋子、笔杆子嘛。那枪杆子，那些已经清洗完了。那钱袋子，我中国没钱，我政府没钱，没关系啊。地主有钱啊，开始来搞斗地主嘛。斗地主，那以前叫地主，现在当然就是所谓的企业大老板。他有一些那种官商勾结，你抓一抓就算了。人家现在是名气，而且你知道吗？他现在动到的这一家是江苏的常州首富，而且他专门做的这个叫做恒力液压。他其实做液压这个部分，尤其是液压阀这样子非常专业性的东西在全世界排名是第5。这个其实也是算是非常这个专业领域非常厉害的。那更厉害一件事情是什么？我们都知道这几年中国的经济并不是很好，可你知道吗？它的去年前3季的财报出来啊，营收是大概77.9亿人民币。获利还有到20.87亿人民币，快要100亿台币。现在在中国，比亚迪赔了一屁股，他还有本事赚到前3季就赚到100亿新台币，你就知道他真的是还蛮有两招的。但是呢，他竟然被发现什么？宣布，这个地方政府说啊，你被留置。这个留置有趣了，对，你要不要有罪你就抓啊，没罪你就放啊，不然就起诉。什么叫留置？这个留置就是他们一个手段，那个法外的手段，就是你来谈，我可以把你关在某一个地方，可能3个月，可能半年，那要干嘛呢？看你要交多少钱来放人吧，而且是政府来当抢匪，直接掳人勒赎。对，那你要不要给嘛？那我也没有要起诉你，我就是来了解你有没有这些犯罪的情况。然后你看这个他们就讲啊，现在地方政府类似的手法非常多甚至有人就开玩笑，这叫远洋捕捞啊。什么叫远洋捕捞？哪里有肥鱼，哪有那种大鱼、金鱼，我就把你捞过来干嘛？就是要宰你嘛。所以他们都说，今年以来真的很可怕。他们说，光是不要这样讲，今年以来，说2024年，光是这个官员、商人被留置的人数，竟然来到3.8万然后呢，他们更是在讲去年2025年经济特别不好，中国尤其地方政府这个倒债的问题一堆没关系，我这些留置的呢，我到处留置，我到处来查。他们说，竟然可望立案的案件高达100万件，吓不吓人？而且我觉得最可怕的是什么？你可以看到这件事情他说过去可能从2024有这么多件，对，现在不再局限于什么金融医药领域，现在是什么？所以现在大家最敏感的半导体、高端制造。
新材料、能源等核心产业，这些通通也被远洋捕捞了。对，赵恒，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些产业才赚得到钱呐、另外呢，一家公司最近也是榜上有名，刚刚还特别提到中国 LED 的龙头啊，晶片的龙头啊。三安光电啊，这个三安光电呢，他们是泉州人哦，福建泉州人。这个林家啊，林秀成哦，哇塞，人家可是从这个在1980几年就开始慢慢做生意，你知道吗？他甚至哦是胡润这个全球那个富豪排行榜里面，榜上有名的。他跟他跟那个他儿子两个人是厦门的第3名、第2名跟第3名，你就知道多么有钱。你知道他的营收规模是高达900亿人民币，要破1000亿喽。那在这种情况之下，这一次一样留置。我跟你讲，他这个留置就有点过分，然后你懂吗？他已经70、80岁了，你还把人家经得起你这样子的关吗？而且呢，他是做什么的？你知道他是做什么砷化钾、碳化系，反正都是半导体这个部分的相关的特别的一个材料。他的客户也是都是那个很有名的。然后你知道，他一传出留置的讯息之后，他3月23号今天的股价就杀到跌停，直接跌停了。直接停，因为一留置下去完蛋。对，大家都知道什么意思，要那个拿钱来放人，要准备处理你了，我要吸血你了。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公司会因此要救这个掌门人的命哦，这个命值千金千亿都有，所以要拿多少钱来赎人，还就他跟莫雷修。除此之外，你知道人家这一种做跨国企业，人家是很有远见。什么远见呢？就是他有一个家族办公室，家族办公室在全世界各地都有一些投资哦。你知道他投资的一家公司叫什么？叫鼎邦投资。这家投资公司哦，他们特别去着眼光电，也就是 AI 产业啊，机器人这些的，他们着眼在光电传感啦、机器人视觉跟 AI 仿真。他们这个去投资一家公司叫做光轮智能啊，他们跟光轮智能的客户有谁 ？NVIDIA 有 Google。是有合作关系，全世界前5大的世界模拟团队也都跟他建立合作关系。我跟你讲这个在拿到 AI 对不对？他这个很狠的，他除了要你钱之外，我现在就看，搞不好真的这一次这个刚提到的这个掌门人林秀成，可能也被逼得要拿出这一个相关的投资股份奉给共产党。瑞哥，现在中国网民都在看，现在中国企业家里面最勇敢的就是胖东来的老板于东来。我们之前也在节目上过说，他被凹40亿，有没有？你要建一个，我本来说我要帮你去建一个新商店，新什么，但是你要拿自己的钱出来，结果于东来就直接把这40亿说我要分给我的员工，结果这件事情完之后，中国有收手吗？没收手。现在听说书记还去访问他，去摸头他，甚至还有个说法说什么？于东来已经连遗书都写好了。对，没错。那么于东来这个事情啊，让人家觉得不可思议啊。他在去年的净赚的营业额有15亿的人民币，人民币大概乘以我们4.5嘛，所以他赚了蛮多的。那么这次会出现这个事情，为什么他在直播的时候哭了？哭了以后还说自己已经写好遗书了，连遗书都写好了。我真的觉得这个人呢，不是一般的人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胖东来啊，这个于东来呢，他自己本身啊，那么他不是扩充吗？对，然后赚很多吗？那包括人民日报都说这是一个非常共同富裕的一个民间的一个样本典范嘛。对，那大家不是这个共同富裕啦，那中国共同富裕艺术其实有当时要不下盖后。共同富裕就是要从你那边把钱拿出来。我赚的比较多，但是我要 share 啦。那这个于东来没有听清楚共同富裕的那个样子，人家来捧他干什么的？就没想到我们刚刚讲到的河南省委书记刘玲就是习近平的，那么一直捧习近平的一手这个什么都是习近平最棒的嘛，对，一路这样升官上来的嘛，2度到他的店里面呢去参观，那他很高兴啊，然后呢就这个陪同嘛，那参观的过程当中，他就跟他讲说，我们郑州是一个大的城市啊。也希望你胖东来也能来投资啊！那当时呢，刘玲他们呢，包括郑州这些开了一个很大的条件跟梦，意思就是商场由我们来负责盖好了以后呢，那么你们这个进驻了以后，然后带动地方的繁荣，听起来不错啊。对，那商场是人家盖好的，地方政府盖好的嘛，然后你们一起这个胖东来进驻，然后百货公司，然后周遭大家都一起来把这个郑州这个地方搞得风风火火的，不是更棒吗？盖不到一半。就突然间跟这个等于说那么于东来说我们资金
受到了瓶颈，所以呢，有一半的钱要请你胖东来拿出来，多少钱呢？刚好是40亿啊，40亿，相关于40亿啊。那40亿，我不客气说了，就是直接共同富裕要把它给吃掉了。他知道你有钱嘛，他知道你赚钱嘛。对。那盖好了以后呢？盖好这个商场以后，这个商场可不是你胖东来的，对，这个商场是政府的。政府的。然后呢，他一听啊，这不是直接要把我给吃掉吗？那么。他知道说，如果把这个钱拿出来，可能最后的结果还是落在一些贪官的手上呢。最后他竟然做了一个选择，他直接把那么这一笔40亿的这个红利呢，直接分给了9630位，包括管理阶层跟一般工人，平均一个人分到20万人民币。对，那很多人质疑他是假的，对不对？对，他就开直播告诉大家。是真的，不要再猜了。他真的是边开直播边哭，哎，对，他到底受了多少压力跟委屈？他一定有很大委屈，我跟你讲，而且他跟刘玲干上了。对，因为他冒生命的危险，他才说他遗书写好。对，因为摆明了就是这个习近平的头号爱将，河南省委书记刘玲。吃他的嘛，他来吃人的，吃他嘛，表面上叫你来啊，那个共同促进这个郑州啦，促进河南嘛，摆明了就是要吞你这40亿嘛。胖东来的这个经营的方式是全中国最特殊的，对，中国只看到老板坑那个下面员工的嘛，他的员工每个人都接近9600多块人民币的月薪，快1万块人民币月薪。然后呢，除了带薪假1个月到2个月之外，还有很特殊的10天叫委屈假。什么叫委屈假？你如果觉得你受委屈了，心情不好，休假你就休假。他就靠着这样的逆向操作的一个方式呢，这种我不会一个不会低价竞争等等嘛，我不会盲目扩充嘛，我讲好做好我的品质嘛。这一次他直接哭着直播说，我只占了我们胖东来5%，我没有钱了，40亿真的都花光了，我不会拿40亿出来盖。那也意思就是讲，没安装我要紧啦，没安装我就命一条，活到60岁了，我只要让我的员工活得像个人样啊。那其他的他的意思，我豁出去了，我不管了。你知道他这样做的原因，就是直接挑明了干河南省委书记刘玲这些官呐，你们想要拿走我这40亿没够。老子用一生的这个我用我一条命跟我一生的心血跟你说哈，所以你就知道。在中国那么你要经营这个私人企业私企就算赚钱，就算要跟地方政府合作，最后的结果有效吞你哪怕你是40亿，哪怕你是上百亿，都要把你共同富裕。不过共同富裕是他把你的钱全部吞掉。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耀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